哎，大家这样听得到我的声音吗？大家晚安。听得到我的声音吗？听得到吗？有。哇，大家晚安，大家晚安，安妞，嗨。笑，突然想说，在28岁的尾巴来跟大家聊个天，在厕所直播。对，因为我刚原本想说，哦，回到家了，然后想说好像可以去洗澡，我想啊，不对，我要直播，然后才发现说，哎。浴室光很好哎，你就在浴室直播啊 ？Fan Club from Thailand， 嗨，第一次参加，好想你啊！一边盯成笋鱼聊天，这会不会有点像那个香港人陈笋鱼？陈笋鱼，你不准再看别人咖啡厅新的，这个很好笑，这是今天。因为那个有应援咖啡厅嘛，然后好像在小房间的今天就开始了，然后就有粉丝朋友就是有 tag 我，然后所以我已经看了里面的陈设，然后就被骂说，哎，你怎么可以先偷看？反正我是爆雷王啊！香港的粉丝，嗨，香港的粉丝朋友，你刷到广告了吗？大家猜一下我有没有刷到广告？总共好像有我已知好像有五个吧，是不是有五个广告在发了？你们猜一下我刷到几个？猜一下我总共现在目前五个广告应援，目前今天开始没有骂你啊、哦，没有骂我啦，米粒应该没有骂我吧？米粒有骂我吗？还指名道姓把人家名字讲出来？Show us your hair。我的头发现在超级乱，所以大家为什么知道我的帽子才是本体吗？是因为我头发都很懒得整理，肯定是都刷到了臭手，所以零个。哎、欸，公布正解哦。然后我朋友说6000个。他是我很会拍照的摄影师，盲猜没有，有人是滑到了一个现在今天5个吧我记得，然后好像我到20号还会有，对，然后21号好像也有人说有，然后反正就是谢谢大家，就是在小弟生日这天，就是帮了这么多，也不是帮啦，就是也算帮吧 ，push 我给那么多人看到，然后做那么多应援，不可能在直播里说我坏话。没有啦，他没有骂我，好不好？先跟大家澄清一下，没有粉丝朋友骂我，就是大家就他就只是说你不要再去看大家 tag 了，就是他怕我又被爆雷。今天四个广告，明天四个广告是吗？好了，我要说，到现在为止，我滑到一个都没有。哎、欸，超神奇的！为什么有？我看到有人已经集到四个，今天四个已经有人集到了，但我自己从以前粉丝朋友做广告应援。我一个都没有划过，为什么？超奇怪的，就是有人可以告诉我，我要怎样才可以划到
大家，所以你看我在那个 trade 上面，我就跟大家讲说，我把每个人只要你有 tag 我，或是让我知道你有做广告应援，我都有把它截图或是存下来，就是因为我就是怕有这么一刻我划不到。果然，我目前真的，我到现在广告应援我没有一个划到过。损女，我们一起讲，不准再讲损女了。今天划到三个，看到第一个当下还吓到，为什么吓到？零个，对啊，你看大家是不是都零个？哎，没有大家啦，很多人都准备零个，都划到零个。你本人在上面大概几率被演算法排挤掉。我也很好奇，四个人怎么 ？I'm sad because I don't understand.What you're saying? Oh, sorry. 你去网页搜寻 IG 需要大数据，为什么这么玩这么好看？因为我天生丽质，没有烦恼。会不会傻掉了？快去搜寻自己名字。Hola, friend of Brazil.I want to learn how about Mandarin. Oh, 想学中文。Please speak English. 但我的 English 没有很好耶，本人都会划不到。好好好，那大家那个骄傲的表情收好。好，其实刚刚在那个我们的那个什么，我的那个是什么东西？广播专区有问大家。因为我怕我不知道跟大家聊什么，我是一个很怕尴尬的人，所以就想说问一下大家我可以聊什么。那果不其然，大家就是丢了很多问题给我。我的 iPad 连到那个大家音响，出现别人讲话的声音是吗？什么时候来日本？什么时候去日本？我就跟大队时间啊，因为有工作的关系，然后还有为了要知道说有应援，所以我们那时候就决定，跟着大队一起前往，一起回来。没错。请问别人，我有个好奇的问题，请问别人想上厕所怎么？这是我房间里面的厕所，也不会有人呢、啊。Hello， 杨逸轩，厕所有藏人，厕所没有藏人。刚刚那不是，刚刚那只、就是我 iPad 发出的声音，因为这是我开 IG， 然后它可能连到。你们在巴西有很多粉丝，谢谢你们还记得我们哦， oh, 谢谢。轩宇是我这辈子遇到跟我同一天生日的人。我跟你们分享，我国小的时候，我们班有三个人都是4月21号生日，酷吧？为什么在厕所直播？这不是厕所，这算厕所，但这是浴室。你现在的地方，这里，这是我保养跟化妆的地方。杨逸轩天天亏屏，杨逸轩要不要上来聊天？我可以问他，他上来他就你自己在下面留言啊。哦，灰人是那个女团的，我知道，但我忘记。Miss you， 刘丽。Miss you too。好，那我朋友也4月21生日，哇。女人在外面，那你什么时候你要聊天吗？你要聊天，你再跟我说，你再 cue 我，反正我今天很 free。妈妈木灰人 ，OK，miss、okay, you so much。哎呦，哎、欸，那个讲语义错误的真的是，减个180万次。好啦，那我先看一下你们聊什么，你们要我聊什么？有人说聊黑历史，黑历史哦，
怎样算是黑历史？其实我应该说，大家都有会后悔的过去，会不想要再重提的往事吧？那一定有啊，那就都不想聊了，聊屁黑历史，好凶！要唱歌吗？不行啦，唱歌是两万粉丝的承诺。语义错误很棒呢，攻三回。聊日常，聊你最近在干嘛？最近在干嘛？最近其实就是，其实最近就是在调整自己吧。然后因为刚好家里有一些事情需要帮忙，所以也在帮家人啊，家人的工作上面有需要帮忙。那刚好因为他可能信任我对美感的方面是个有美感的人，所以就帮家人设计，也不是设计，就是他办公室里面有一些软装的东西，就帮他挑啊，挑家具啊什么的。最近我没有吃牛肉面。好啦，我要在这边很郑重的跟大家说一件事情，就大家可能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就是反正因为我们戏已经真的结束到一个大段落了，我可以告诉大家。接下来这件事情，大家如果要把它剪成 reels， 可以帮我打上震惊。其实就是在拍保留席位的时候，发生了一件很尴尬的事情。我们戏里面要吃牛肉面嘛，然后邦邦吃素。重点来了，我不吃牛。答对了。对啊，就是其实我从小到大就是也不知道，就家人说算命的关系，巴拉巴拉巴拉，反正就我没有吃牛。但是你们在戏里面看到的牛肉是真的有吃。那时候就这件事情，其实跟邦邦有个共识，我们那时候就是有聊过说，哎，那怎么办？就是我不吃牛，那他吃素。那该怎么办？就是如果我们，因为我们那时候看剧本就看到你们要吃肉，是真的牛肉我都有吃，对。但我觉得，当然我不知道大家怎么去看待这件事情，但以我自己来讲的话，那一块牛肉不是我吃的，就是虽然我，你知道，大家有听过济公的故事吗？突然在这边讲这个，反正就是。我吃的那块牛肉对我来讲，它是我把它当作是没有意义的，而且又或者是我认为是角色吃牛肉，而不是我吃牛肉。那因为这件事情，我在开拍前我有去拜拜，就我拜拜的跟神明说，好迷信哦。等一下，我就是迷信鬼。就跟神明说，就是因为我拍这部戏的关系，我需要可能会吃到牛肉。对，那请神明保佑我，不要因为吃到牛肉就我比较迷信的问题啦。对，但其实吃了没有任何事情都没有发生，所以我觉得我也不知道哎，反正就是小时候被长辈说不能吃，说不定我可以吃，但就没有吃习惯的，所以就没有吃。对，所以大家刚刚回到上面的人说，哎，有吃牛肉面吗？酷吧，终于把这个秘密说出来了。对啊，反正是流，就是流利吃的、啊。对，那很酷的一件事情是，突然就是继续爆。我跟邦邦在开拍之前，我们两个就有去食欲，然后我们也是有吃牛肉面。就是以陈邦跟玄宇的身份去，那天也有吃牛肉面，然后也有吃小菜，但就是我不知道，我觉得你只要心里没有那个芥蒂，因为对我来讲，我是为了做角色功课，我是为了想要更认识这家店而去做的，所以我并不是真的想吃牛肉而去吃，就我们也有吃，邦邦也有吃，那我觉得也没有吃，对。
有有有有有，那时候我们都有吃。对啊，但大家如果想去食欲的话，它也不只能对，可能主食的话，好像它有那个炒青菜，什么娃是娃娃菜还是什么，有很神奇的菜，我忘记叫什么名字，那个很好吃，然后它也可以喝酒，嗯，对，所以如果就对对对，就是这样子，我们就是没有吃到牛肉，我没有吃到牛肉，但是我本人不吃牛，然后帮忙吃素，嘿，笑死。永远只记得酒，怎么会？我要讲的像酒鬼。好，那再看大家聊聊你最近在干嘛？刚聊了最近开心的事，但想听你聊什么，我都爱听。最近开心的事哦，最近很开心的事就是，我觉得应该对每个人来讲，可能都会吧，就是生日快到了，就会觉得蛮期待的，然后再加上。坦白讲，这是第一年我的生日有这么多的应援，就是某部分很感动，然后又很新奇，很，因为毕竟是第一次嘛，所以就是很特别、很新奇，然后就特别期待，然后每天看着大家在发说，有在准备什么，透露一些些，或者是爆雷一些些，就听了都觉得很开心，所以坦白讲，我的这次的生日，还有大家的准备，大家的用心，是我最近很开心的事情。感冒好了吗？其实我感冒真的已经全部好了，只是我胃食道逆流。就大家知道这种事情吗？就是，因为你好像伤到喉咙，就是有时候我们咳嗽可能会咳比较大力一点点，会不小心把那个胃气还是什么会咳上来，那你喉咙就会受伤，然后就会可能讲话讲一讲喉咙会痒，就会想咳嗽，所以这是胃食道逆流的问题。刚好看到有人问什么舞台剧，会想要演舞台剧吗？其实这个我前几天才跟小琪聊过，就是我很想试试看，然后因为我自己很喜欢看音乐剧，然后也希望有机会可以去尝试这一块，只是说可能我自己需要再加油一点吧。嗯，不准吃冰，你可以喝饮料吗？太瘦了啦，水。大家觉得学员瘦很多吗？什么时候？今天吗？我今天脸很肿。因为我最近过得很快乐，所以今天进我们公司进大喜，还吃了巧克力蛋糕，刚去吃晚餐也吃了一个伯爵戚风蛋糕，我现在简直就是快乐的蛋糕胖子。会想出书吗？哇，这个可能更后面了吧？哪天觉得。就是收集够多想跟大家分享的行业内幕，喂，不是啦，就是以后有不知道看看吧。学员跟邦邦还会合作吗？未来拜托我看到很多人问这个问题，如果有机会，我们一定会努力去争取的，真的，就是我们也很希望还能合作，就像我们之前有说的那个，我忘记好像在专访吧，还是什么时候有问到说未来会有机会想要二搭吗，还是怎样的？对我们两个来讲，一点都不排斥，然后也会蛮期待这件事情。毕竟我觉得你要说现在跟我最整个熟悉或是默契，知道彼此痛掉的。对手演员可能就属他知道我最多，我知道他最多。对，所以，如果你说会不会想要合作，当然有机会的话，或是希望我们可以在一起工作。上面刚说什么？写真，我先去健身，我先去健身好了。那要不要逼我？不要逼我，二搭出双人写真，
再看吧，就是我觉得我不排斥任何合作的可能，然后邦邦也是，但就很多事情是需要时间，需要有金主爸爸，对啊，所以就看看咯，如果有这部分的事情的话，一定会提早告诉大家。嗯，好，我们看一下，然后一堆人在问我要不要跟杨逸轩联播，请问杨逸轩现在还在线上吗？杨逸轩应该已经离开了吧？杨逸轩等一下再上来好了。有考虑开 podcast 吗？哦，我其实后来发现我蛮想开 podcast 的，因为突然讲说我蛮想，不是啊，是我前阵子跟夫妇他们去吃饭，然后就有聊到说 podcast 这件事情，当然就是聊问他们说他们要不要开，他们如果开 podcast 的话，我要去当常驻嘉宾。欸，一直讲话就会咳嗽欸，其实，对啊，反正就是我蛮喜欢聊天的，我不知道可能是从小就很常被老师说陈学远别讲话了。陈学远就是被风纪，我就是被很最常被风纪鼓掌讨厌的那种人。哼，但就是如果有机会再去参加 podcast 的话，我会很想要跟大家分享东西。对啊，还要喝口水。Cheers， 看，哎，这样会不会很白痴啊？那有看我眼睛吗？笑死！对啊，今天就是想要很发现，好像很久没跟大家讲话了，好像可以好好讲。好。我觉得大家好像，大家可以期待一下日本，就是，嘿，会有很多人很期待的事情。这样讲可以吗？现在我看一下乔姐在线上吗？应该还有谁在线上？还好。对啊，反正就是有日本的事情，我们目前都在准备中，那我们也有看了一些日本的 round down， 觉得哎，蛮有趣的。爸妈有爆料说日本有特别的东西，对啊，他都讲了，那我也跟着他讲，就真的，sorry， 真的有蛮特别的。那我觉得大家可以期待一下。然后好像我有看，我不确定，大家可以知道讯息的，可以帮我在下面留言吗？好像有说如果。那个不能去到日本现场，是不是可以线上看？有这件事情，我好像有看到讯息。对，所以如果可以去的，有真的可以的话，帮我在下面跟大家讲一下。如果去不了，邦邦叫我爆雷，邦邦还爆雷其他的，他爆雷什么？对啊，反正就去不了日本的，是可以参加台湾，好像有线上的还是什么的，大家可以看一下。那我个人因为有两场嘛，那两场的我们五场跟晚场的内容有点不太一样，然后我看了 round down， 我觉得是蛮好玩的，大家可以把它当作是一场很棒的综艺节目嘛。就是对我们有一场综艺节目的感觉，我觉得很好，很酷，很好玩。然后有一些很特别的表演，在哪上直播？这个我不确定哎、欸，大家就是我现在也呼喊不到 VBL 小编，反正就是大家自己去找一下讯息好不好？邦邦说拼接库对你来说太大件，他把。哦，为什么会聊到拼接库？嘿，而且你们为什么会有人知道我穿过他的裤子？再跟我讲一下好不好？要跟杨逸轩一起吗？哎、欸，全世界在 Q 杨逸轩，到底这是谁直播啊？我来杨逸轩的啊，奇怪，熊聊日常，聊晚餐吃什么？我晚餐刚刚去吃好吃的。
拜托叫帮他把平结裤烧掉，因为我们说那件很丑。哎，会吗？我觉得蛮酷的啊，而且就我穿的时候，我觉得裤子廓形蛮不错的，就是因为我腿比较细一点点，所以我穿它有点像宽裤，然后我觉得蛮有亮点的啊。什么叫拼接裤很丑？你们在说什么？熊，他说我那个动，我刚才我那个动态是很脚胶露到一脚胶裤子，我不信有人有看到。嘿，可恶！分享近况，许一些新的岁数、新愿望，还是可以偷偷爆了一下，大概什么时段出现在生咖？生咖是生日咖啡厅吗？的意思吗？我21号应该下。两点多，两点吧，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会去，当然就下午好了，下午。学冷静，怎样？为什么？我不知道，陈学冷，好可怕。今年生日怎么过？还有看到大家应援觉得怎样？就是觉得很感动啊，就是看到大家的应援，你看有公车的，然后还有人用了我们的名义去认养小猫咪，然后小猫咪名字叫小咕噜，好可爱哦。然后还有大家的应援广告。然后我看到也有人捐钱，就是捐给慈善机构，然后有寄那个收据到我们公司来。然后其实我这几天去公司，因为在准备日本好看的衣服，然后反正去公司就有陆陆续续收到大家送来的礼物，真的很谢谢大家。然后还有当然就是准备的应援咖啡厅啊，然后还有看到大家在准备很多应援的小卡，巴拉巴拉巴拉一大堆的，我都觉得。就是夜深人静的时候，真的会想说自己何德何能，可以在这个时候，然后被这么多人宠爱着这件事情，然后就很谢谢大家。对，再说下去，他就要哭出来了。好。最近忙什么？有新计划吗？忙什么？忙什么？刚刚好像聊过了。新计划就是，其实我知道大家一直很关心我们的，就是接下来每个演员的规划，每个演员是不是会有新作品什么的。我觉得这部分大家很替我们期待，然后我们自己也很期待。然后当然就是从保留协会结束之后，我们有陆陆续续在。试镜也好啊，或者是在聊新的戏，我们也很希望一直可以用不同的面貌让大家看到不同的陈玄玉。因为你真的很棒很棒，谢谢大家，大家也很棒很棒。对啊，就是希望对于身为演员来讲，我们一直当然很希望能有下一个作品，然后并且下一个作品可以用不同的面向让大家看到不一样的我们。那跟我一起期待吧，然后也可以帮我集气，帮我敲碗，就是等到我新作品的时候，大家记得来支持啊，敲碗一下。好，哦对，我发现好像应援的部分不是只有在台北有，就是好像他们有一个什么荔枝小分队还是什么的跨送小分队，是在整个北部、中部、南部好像都有一些小据点，大家可以去看一下。陈学仁是最棒，陈学仁是最棒，陈学仁是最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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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最棒。
对，就是他们详细，你可能在翠上面打陈轩宇生日应援，可能会有相关资讯，就是你可以去看一下那个他们有。就是如果你没办法来台北，就因为我坦白讲，我每次看到很多人就说啊，你生日我要特别从哪里上来，某部分很开心，但某部分又会觉得啊，就是大家又要花钱上来，好像会有点替大家觉得心疼你们的钱包。但就是我知道别的县市也有小据点，大家都可以去看一下。你都这样查自己的吗？我没有，我会自动被推播到。我一天到晚脆啊，那个 IG 的那个什么探索，一滑都好多自己耶，好多自己耶，有那么多自己。有人 hashtag 那个，不是 hashtag， 有人 at 那个 VIP only jellyfish， 这边有更多资讯来看，大家可以去看好吗？就是去看一下那个有我们可爱的水母鱼帮我们，就是把大家都集结起来了，感觉你很享受。当然，就是你知道承接大家的爱这件事情，怎么可能不享受？就是有人爱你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我一直很就是对这件事情，我觉得很棒，就是感受爱这件事情。没有你的照片，你也会来好吗？这就是我厉害的地方啊！你当欧北恭维哦。刚表情有点自恋，笑死。最近看的书哦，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东西。等我先离开这里一下。嘿，呼呼，我来了。是我生日的小礼物之一，就是一台电子阅读器。对了，没有，电子阅没有广告，这不是广告，我不告诉你这是哪一家的。反正就是我想要就是录，就是在就是想要方便一点的看书，所以就有人送我电子阅读器，我就觉得很开心。然后最近在看什么？最近在看，我觉得大家可能会笑死哎。最近我怎么露出它的那个封面给大家看啊？最近很常看到这个。最近在看的书，它会显示封面，叫做“你又胃食道逆流了吗？”就我最近破音，就是在看那个这个，就想要知道说到底要怎样可以让胃食道逆流好一点，然后也在演听看什么哈佛汤啊，就是这一堆养生。哎呦，怎么办？是不是因为要29岁了，就是开始要进入三字头，开始要看这些养生的东西？对，我发现我最近的行为有点越来越像阿北了，真的是。你们这些现在在看直播的小弟弟小妹妹，你们齁自己身体养好哈，不然真的小心胃食道逆流。看一下大家还有聊什么。等等要去读经班当志工，带小朋友念论语加做粘土。哎，好棒哦。学员有没有当过志工？大学的时候当过。去那个阳光，去然后还有去喜安儿烘焙坊，很多其实我蛮喜欢当志工的，然后也我那天跟谁啊，跟朋友是夫妇吗还是谁，忘记了，聊到喜不喜欢小朋友这件事情，我超喜欢小朋友，超喜欢。我也胃食道逆流，雨清你也胃食道逆流吗？那我跟你讲，我看完这本书。我看完这本书，我再告诉你怎样可以让胃食道逆流好一点，好不好？对，雨清保重，我们都在这边先恭喜雨清的，而且是保留席位的歌哎，因为今天李欧他们在我们的群组里面就讲说入那个什么趁热吃软面就凉了，有入围那个一个奖。
在这边给雨清掌声，好棒哦。然后他说我有偷偷看了一下评审名单，哇，是很厉害的音乐制作人，然后还有很厉害的我很欣赏的歌手，所以我觉得恭喜雨清入围，希望可以顺利拿到奖。你说雨清，我那个威斯汀尼有研究完我再跟你分享。哎、欸，为什么大家是一直要我跟杨宇轩直播啦？奇怪。日本行有特别想做的事或想吃的吗？说到这个就有点小 sad， 就我刚好有稍微看过了一下，发现大家都在敲碗说去日本可不可以，就是跟帮帮拍个 vlog， 还是说我们会不会有 vlog？ 就其实我们去四天二六二七二八二九，哎，这个大家知道吗？就我不知道这大家。OK， 我就反正我们去的那几天，我们去的那几天就是。我们的行程好、啊、我完蛋了，就反正我们去的那几天我们的行程很满，你会你看我耳朵出大事了，大家拜托那一段不准给我那个 oh shit，反正就是对，拜托大家自动遗忘，没有，刚刚那一段都没有，知道你就知道，不知道拜托拜托拜托，帮我们保密好吗？拜托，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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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完蛋，这个暴雷很严重哎。好，反正就是我们日本的行程。看下来是蛮紧凑的，对，然后所以我们其实目前看下来没有太多的自由时间，所以你说要录 vlog 吗？我们因为很紧凑，而且都是以工作为主，我就我要讲什么啦？我已经那边讲过了是吗？所以不是只有我讲，大家都知道是不是？反正就是，对啊，我要结束日本说话题。啊，是吗？是吗？是吗？有公布了，那怕屁啊！那林婉仪刚还给我打那个什么 QQQ 哭哭哭的那个符号，你真的是害我下属哎、欸，一下都湿了。没有啊，反正就是对啊，我们日本的行程真的是很紧凑，所以大家我们其实原本在知道一开始知道我们要去日本的时候，我们还很期待说，哎，是不是可以拍一些什么东西？然后到我们真的收到行程的时候，发现哇，好像没有机会，因为真的蛮紧凑、蛮忙的，所以就。如果我们可以拍，我们就会拍。那如果没有办法，希望大家也可以理解我们，因为这一趟日本真的是一直在提醒自己，去日本是去工作，去日本是去工作，去日本是去工作。好，下一个话题，对，大家说下一个话题，呼呼。今天生日怎么过？今天生日就是跟大家过啊，真的。去日本拍 vlog 吗？看看，唱歌，两万再来唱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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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要连线帮帮哦。哎，我帮是不是在工作啊？不知道，等下再问他。如何处理你的压力？啊？如何处理我的压力啊？我的压力就是。
吃啊。杨轩来哦，为什么大家会知道杨轩来？他刚刚有讲话吗？他没有讲话、啊。杨轩要聊天吗？有人今天生日啊，生日快乐！杨轩会不会又走了？啊，先不要理他，他要出现他会自己出现。有机会在香港见到你吗？我好想去香港吃好多食物，因为我大学的时候去过一次，然后吃了很多美食，我到现在都念念不忘，所以我好想去。嗯，邦邦有跟你一起过生日吗？有，我们在14号那一天，他去完他的生日咖啡厅，然后我们晚上就约了一起去聊天、吃东西，然后拍你们应援的拍贴机。我在吃滑蛋虾仁饭，干我屁事！还呛他，干我屁事！为了你，我没有接老板的 line， 接吧，去接 line， 不能不接 line， 很给面子。那你要直播你吃滑蛋虾仁面给大家看吗？最近在做什么 Q&A 下一集 ？Q&A 下一集是什么意思？那个私藏的影片能不能公开？私藏的影片，我先说，私藏的影片绝对不会公开。我是因为那个我们私藏的影片后面我们想要玩那个什么那个叫什么？那一部卡通，我现在突然断片，我刚刚被日本的事情搞得我现在整个卡住了啦。那个日本动画叫什么啦？什么？动物方程式啦。反正我们那是凶大家，反正就是我们在想要模仿动物方程式的那个照片，所以我们那时候就一边比对，然后一边拍，然后它是用遥控器按的，可以拍八张的样子，所以我们前四张就拍动物方程式，然后后面因为它旁边有倒数计时器，一直在讲说，就是嘿，你还剩几秒，欸，搞得压力超大，然后我跟黄晨芒就是想说，哎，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然后我们就开始在那边做鬼脸，而且是巨丑，就是。我相信我如果要放那个影片出来，邦邦一定就会说没关系啊，你放，因为他真的是一个没有包袱的人。但是身为他的就是好 partner， 我必须要帮他保护一下艺人形象。对，所以告诉大家为什么不能放，是因为我们做了巨丑的鬼，就是那种综艺节目丝袜套头里面会出现的样子，放出来。不爱了，有包袱，对啊，包袱，嗯，超毒，是不是？它什么东西？是不是有一次？我一直被划掉，喂，等一下，哎，不是，是不是有一次直播录影那次有录 vlog 还没出来，还是就没了？哦，那时候直播录影不是一直说我们会有一个 vlog 吗？就是大家看到双约会的 vlog 啊，我们那时候就由我们出演，然后由那个谁啊，夫妇他们剪，好棒哦，自己不用剪 vlog， 赞哭，有双他爸怎样，就是包袱，对啊，反正就是我们的那个，上次好像大家好像一直以为我们还有一个 vlog 要出来，其实就是指的是那个双约会的 vlog， 看到可爱双小巴，以后来我双小巴。对于邦邦的职能日记有什么感想？我跟你讲，就是这阵子每次跟他聊天，基本上十句大概有没有三句离不开植物啊？他一直疯狂推荐我，就是去哪里买植物，然后还有就是。我问他说，欸，他要跟我聊什么仙人掌啊，什么蛙哥的很多各种，所以就是他在Trade上面跟大家分享他的植物，我觉得很好，那就是对他来讲就像他的小孩一样，就让他用。邦邦的Trade没有追踪你，我等下去看一下，
会不会太生气？有点生气，什么意思？气死所以说去哪里买啊？他一直推荐什么去彰化，彰化某个彰化吧，我不知道。去日本行李有什么必带的东西？音响，我是一个很需要音乐的人，就是我洗澡的时候要听音乐，所以浴室才会有音响。然后开车的时候要听音乐，然后我在办就是用电脑啊看书的时候，我要听没有歌词的音乐。对，所以所以就是我是一个 很需要音乐的人，然后所以这次去日本。我也会很需要音乐，然后没有，我有一个那个小音响，这么小的嘛，在机场用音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然后，保养品吧，面膜保养品，然后还有什么？什么东西是我出门必带啊？哦，衣物去渍棒，就是我包包里面一定要放一个衣物去渍棒。因为我是一个，譬如说我吃东西，我只要滴到衣服，我就会心情巨差的那一种，所以我就是要立马把它洗掉。帽子好像不用戴帽子，因为我们那几天都会有做造型。化妆包，包包会带熨斗吗？应该会，因为我们有一些衣服需要它。然后还有什么？有什么？大家有什么出国或者是说你出去玩一定要带的东西？手机一定要带啊！怎么没有手机又不带手机？保养品很重要，保养品超重要。没有保养品我也气笑。保养品很重要，没有保养品我也气笑。等一下，玄宇说到手机备架了吗？好像还没耶。我今天有还没收到。嗯，所以玄宇是很容易滴到衣服的人吗？好像是，我是一个吃饭有时候嘴巴会张得有点大的人，所以就是很容易这边挤滴。可是我今天穿白色的，没滴到，很棒。护照，对，戴耳塞，行动电源，围兜，不用做围兜。哎、欸，这个好像我不知道那个。在保留的范的那个什么啊的那个花絮里面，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就是花絮有发过吗？就是我在剧组吃饭都会穿围兜兜，然后后来因为保留席位是 VBL 第二部拍的戏，我那个围兜兜就有，就是我就跟剧组要了一个围兜兜，然后。原本是我就是一直都是我吃饭一定要被带上那个围兜，因为我们会穿戏服嘛，就是怕会滴到。对，然后穿围兜兜之后，这个传统就到了绝对占领萧红川，然后很久定律李峰川，就是我们就把这个围兜兜传承下去。刚哦，卡比巴拉的杯架，我有收到，我有收到，超可爱的，很可爱。钱真的没有钱，没有安全感。钱吗？我发现我是一个不爱带现金在身上，当然去日本会带一些日币，但就是我不太会带。你们是小婴儿，我是 baby 啊。嗯，就是我，我去在台湾买东西，我基本上都是带手机，因为我喜欢用行动支付。但就真的，因为像行动支付好像蛮方便的。古宅只有 VVIP 专员才有围兜兜吗？什么意思？枪比枪啊！嗯哼，看一下大家还有什么。到日本一定要吃或买的东西，我跟你讲，我超多，但我这一次都。可能没有，这次我是去工作，我是去工作。你看到我是去工作，看一下大家还有什么。
如果你要帮小姑溜们做逆应援的话，会想做什么？什么是逆应援啊？杨轩说什么？我们可以去吃拉面。你要有时间啊！你有时间吗，杨先生？吃拉面，当然吃拉面很快啊。但你有时间吗？啊？不是去工作的，对。逆应援是说我帮小骨流们应援吗？要怎么帮？要怎么帮粉丝做应援？什么？是要告诉大家说我粉丝超赞这样的概念吗？就是我粉换你送东西给粉丝哦。我会耶，我之前哦可以，我觉得我可能会做。怎么办？可能你们都做过了，可以留一点后路给我吗？有没有想说做杯套？我一定是做很实用的东西。就是如果啦，之后有机会，真的啊，会有那一天吗？好像不会。这好像自己会开什么个人音乐会啊？没啊，自己演唱会不可能的。我们公司目前没有这个计划，但就是。如果啦，我们有梦最美嘛。如果我手机中28刚刚提醒我，就如果我是要那个可以开演唱会或者开什么见面会、生日会，巴拉巴拉巴拉的话，就会想要，反正我一定是送实用的，譬如说之前有没有想过杯套。然后这次看到 IU 之前是不是送坐垫，就是可能会送这些比较可爱的东西吧。对啊，粉丝名成立那一天就是粉丝生日哦，有这件事情，所以我粉丝一直都没有生日。明天办生日会好吗？下回你的生日流水席嘞，我也想办生日流水席啊，那就。还没等我加油，我努力，哼，送肚兜，欸，好像不错欸，杨一轩你难得讲了一个蛮不错的建议，我好像可以送他围兜兜，怕大家吃饭就不会滴到，欸，好棒哦，可以赞哭，海外粉的慢就是。我们到时候会开表单嘛，就是看是不是寄过去，我不知道啦，那是还以后肚兜好不实用，肚兜哪里不实用？肚兜明明就超棒的，欸，我跟你讲，如果我现在有一个随身小肚兜，来，我们现在开始直接卖肚兜。我现在如果有一个随身小肚兜，我可以像一个折成这么小的东西里面，如果我今天是刚好 maybe 要去面试还是要干嘛，我穿白色的衣服。可是我又突然很想吃拉面，你知道拉面那种东西就咻咻咻咻咻，你那个咻的瞬间就是会喷的整个都是。还有什么东西最容易喷？你们知道去美式餐厅肚兜跟围兜不一样吗？那我那是气数。我送围兜，不是肚兜。我要送围兜啦，气死欸！还有那边讲那么认真，围兜兜啦！我决定了，如果我可以逆应援，我送围兜兜。我把杨轩踢出去，杨轩这个主题啊，检举留言将从直播视讯移除。杨轩再见，杨轩拜拜。气死！唉，松懈，吐气，好，怎么排解坏情绪？坏情绪就是看剧啊，看吃东西啊，跟朋友聊天，出去喝酒。所以你，算了，我不想跟他聊了。雪雨会骑机车吗？因为之前都是看到你被邦邦载，或是被弟弟载，好像没有看过你载人。哼，好屁啊！我会骑啊，我蛮会骑机车，而且我18岁生日当天就跑去考机车驾照，
所以我有那个可以，我会骑机车，而且我在台北有的时候，因为真的走路好远，然后又不想搭大众运输，所以我就会骑机车，骑那个共享机车。吃完了，爸爸，杨轩，你要不要？你要视讯吗？不是视讯了，你要不要进来跟大家聊聊天？算了，他要上来，他会自己上来。要聊一个童年趣事。童年趣事，我童年有什么好笑的事情？我忘了，想不到，想到再跟大家讲。近况，聊生活，最近生活，甚至要怎么玩？黄道广告了吗？琐事。有没有跟帮忙拍 vlog？ Can you show me your favorite photo to took recently？OK， 好，你不是会跳枕头？为什么我会跳枕头这种事情，大家知道？为什么？哎，什么意思？为什么？为什么大家会知道我会跳过枕头？对啊，哎。有人讲到可以去看《青春十八层》和《巡游骑士》，虽然就是什么，真的什么，应该是讲什么就过去了。英文问题直接跳过吗？就是我也很难用英文回答他，而且因为他是想看我最近拍的照片，可我手机现在在直播，我没办法分享他的照片。我还具有讲过我会跳枕头，什么时候？关于哦，你们不可能考古考到。那个有没有四五年前啊 ？Oh my god！ 哇，好，对，我会跳枕头。其实可以分享照片，好土分享。好了，谢谢善鱼，那个可以删掉，那只有我家人才可以叫我善鱼。大家很会考古欸，看一下大家还有说什么。差点把人家删掉。有人说要会考29天了，那你还在这边看我直播去读书？那边先来要会考的人，我不介意粉丝人数少，不是，我不介意观看人数少掉。会考的人点这个，有吗？点下去。去读书，青春有学好啦，我可以在这边公布大家啦，就 跟大家公布，不是公布大家，就是大家其实就在拍保留席位开镜的前一天，4月11号吧，我跟我经纪人去了台南一趟，然后那时候就是拍《青春十八乘二》，对，然后会去拍这部戏，就是。原因就不说了，我爸说的太像我在脸笑诶。反正就是我们就去台南拍，对，然后因为就是客串一小幕，那第一次参加整个电影拍摄的风格，然后又是日本的导演、日本的摄影师，其实很不一样诶，然后拍摄出来的质感真的是很好看。那后来播出当然就是因为当然以主角为主嘛，那我就是成为主角，让他在他失落的时候想起他有那么一个跟一个女生那么快，有点像是他的唤起他那一段回忆的一个小片段，所以就是在他长大的时候在他们家门口骑机车经过，对，所以就大家就会有看到许光浩本人吗？当然啦、啊、我在他面前骑我都白耶，就这样骑，然后擦身而过，起。青春十八乘二，甚至当天我再想想看哦。消逝的过去是什么意思？哦，对，其某部分就是在代表他那一段，就是唤起他记忆了。有合照吗？没有。骑了几个？哇，骑了很多趟哎、欸，超多趟。我们从下午2-3点拍到太阳下山，然后就狂骑。
需要借轩宇的生日好运来考统测，请加油，统测加油，大家叫我喝水，干杯。这个为什么这个？我要怎么让？我要怎么有那个很好笑的？好，算了啦。有打招呼，我觉得不管到哪个新的剧组，一定会打招呼。对，但因为这是第一次合作吧，应该是第一次见到面吧，还是我跟他见过？好像是第一次见面，第一次见面，所以就没有。当然，而且很忙哎，他就身为主角，一定有很多东西要处理。对，刚忘记买啤酒，谁要喝啤酒？会考也要加油，每周会考加油。有个喜欢接受你的许冠他们，我没有那么不要脸，我真的是笑鼠哎、欸！他那个这玩笑的话，我们就结束，我们就是不，那我们自己聊聊就好，自己聊完觉得好好笑，开心这样就就好，就是不把这东西讲出去，我怕被他的粉丝追杀，真的是先不要买哦买哦买哦。有看赖子关于未知的我们吗？干一杯，下次揪一下。现在我留言下面，现在大家在揪喝酒吗？什么意思？现在才十点啊，今天是 Friday night， 可以耶。那好了，等下结束去喝酒吧。这本我这边应该也要放。不行啦，我这边很多小朋友，也不是小朋友，就是未成年请勿饮酒。帮我 cue 在这边，未成年请勿饮酒。那不可以，就是不可能在这边喝酒。小鼠，好。其实大部分的人的问题我都回的差不多了啦。你是许光汉吗？好巧，我也是，我会被揍吧。有人说胃食道逆流不可以喝酒，没错，胃食道逆流就是自己好自为之。下一个做个应援牌的叫请勿饮酒。香港正在考 DSE， 近似台湾的会考哦，好酷哦。金牛座吗？金牛座，他要变那个。星座专家，金牛座的朋友，四月二十一号开始，有的人好像说四月二十开始金牛座，有的人又说四月二十一号，但我坦白说，我觉得我的个性真的有的时候蛮像牡羊座的，所以今天我因为今天我们去公司庆生，然后还有一个同公司的新朋友。然后就一起庆生，然后因为一个母羊一个金牛，经纪人就讲说母牛座，真的是母牛座。那我三十岁之后如果走上升，因为我上升是射手，那我不就变成射手？因为射手在前面嘛，然后金牛在后面，毕竟开始走上升，我会变射牛座，不是射空，是射牛座。小刘吗？对，小刘。为什么叫小刘啦？我要边做生日礼物边看你直播，谢谢你。你不也是母羊宝宝吗？谣言王，我真的是气死。他那天就很开心，大家庆生完，然后还拍了现实动态，然后我还在东区看到那一面墙，我说：“欸，有生日蛋糕欸，那我们四月宝宝，我们一起去拍吧。”然后拍一拍之后，回到家看到他发的动态，里面写说四月宝宝母羊座生日快乐，我真的是气死。说我是金牛，母羊座，宣布保重身体，包子也要保重身体哦，身体要好一点吗？我希望大家身体都可以健健康康的，好吗？希望大家身体都要健健康康的。那则行动好好笑，真的是
没关系啦，就是毕竟情人眼里嘛，他眼中就只有那个玄宇是双鱼吗？我的金星啊，我好想看我的金星是什么座、哦，就他大家会不会对我的星座有兴趣？但我星座有兴趣，我就会离开这直播间，因为我必须要去，还是我用这个看？我现在立马用我的 iPad 来查我的星盘。不是，有人懂，这是懂星座的人要不要来帮我看一下？这讲太多可以吗？会不会有人就知道我的那个？没差吧？我们来看一下 ，Google 一下星盘。哎、欸，今天怎么直播这么久？我们直播到十点半，好吗？我想看个星盘啊，出生日期19954月21号，时间是我发现我是一个我很常做事的时候会一直讲话的人。出生地点在嘉义。哈哈哈，明天要陪朋友算八字，不用算我了，谢谢。我的太阳星座金牛座，月亮星座，请猜。不要说出来什么，我刚刚说出了什么？我刚刚说出什么？我没有念出来吧？我有念出来吗？好，我要回到我的星座，跟大家聊星座。我的太阳星座是金牛座，我月亮星座是摩羯座，然后上升是射手座，然后。刚刚有人说金星对不对？是不是那个 Peggy 是不是 Peggy 还在吗 ？Peggy 刚刚是不是问我金星？我的金星是双鱼座哎、欸，然后还可以讲什么？可以讲很多吗？说出对应星盘会进入十二星座。好，我讲没了，就这样，不再说了。好可怕的组合什么意思啊？解释一下，什么叫做好可怕的组合？哈？什么？为什么？摩月亮摩羯上升射手金星双鱼，是吧？哪里可怕？为什么金星双鱼打点点点？爱情之。完蛋，爱情至上，那我从此不就是被冠上一个恋爱脑？不可能，我有恋爱脑吗？我好像，就是我觉得我在谈恋爱的时候，蛮喜欢。就是我喜欢依着对方的节奏去做事情，就我蛮依从对方想做什么我就做什么，但同时间我也会有我想要的事情吧。干嘛突然变？现在是干嘛？我有恋爱脑吗？还好吧。但我喜欢过节日，这样算恋爱脑？老念念念，恋爱脑吃太不不就是。真的是气数，你就是恋爱哦！大家有在凶吗？这就是恋爱脑，嗯，仪式感，对，我很注重仪式感。我喜欢惊喜吗？我期待惊喜，但是我又会很忍不住去知道惊喜是什么。就是因为我是一个很常我没有做好心理准备我会惊到的人，所以如果
就是惊喜这个事情，你可以准备惊喜给我，但是你得偷偷让我知道惊喜是有什么东西。好好好，混乱哦。派克，嗨，派克。小谷溜的应援想先知道吗？我，大家不都公布了吗？还有不知道的事情吗？对啊，所以我才看了开分享影片，嘿嘿，我好老实哦，根本对你们那么老实啊。你也会想说出惊喜是什么？对，我就是不小心也会爆雷那一个，那就不是惊喜了。大家好，你们好严格，很喜欢被爆雷，就是也不是喜欢被爆雷，而是我喜欢偷偷先知道些什么吧，我也不知道哎、欸、哈。好啦，没关系啦，惊喜就惊喜了，没关系没关系，反正就是明天后天的吧，不可能我想说留到四月底，一路过到四月底。你的广告你还没看到，因为我买放出来就我等你。上次杀青去是不是也被爆雷了？什么意思？我有点看不懂，对不起。喜欢上帝视角，对，有人讲出我喜，对，我喜欢上帝视角，因为我有的时候，我觉得我有的时候有点喜欢有一点点掌控，喜欢掌事情被我掌控得住，但我后来跟你讲，读了沉浮实验就知道，事情真的是不可能被掌控得住的，但就是我自己也在学习放下很多事情，突然很深欸，跟大家聊，还有礼物还没放出来，去日本去过生日，伯克林欸你需要安全感，我很需要安全感，过一个生日月，你这个固执的家伙，我固执吗？好像他们都说我蛮固执的。ENFJ， 我是啊，你是想当霸总吗？四角是什么？用手机看直播，收到第三个广告。我先说，我真的是，我也很希望我可以刷到你们的广告，但就是因为我刷不到，所以请把你们的广告传给我。直播流吗？直播，反正一定有人存啊。还是不懂你们吗？你需要一个自己的领土才会有安全感。哦，好像是。上帝，我刚刚讲上帝四角吗？哎、欸，我亏我新闻系的，一定是因为又要开始推给谁？推给梁逸轩好了，一定是因为可能前阵子见到他被他传染。留啦，拜托！现在大家在笑我上帝视角吗？嘴皮阿少爷，不可能嘞！大家还有想要聊什么吗？上证一般不用吧，我发音超清楚的。我在大学的时候还是主播龙哎、欸，就是你知道我们世新大学有一个就是教育计划主播龙。我那时候还没有进演艺圈，真的有想说，好，我人生就是要好好的，就是成为一位记者，然后去再成为主播，然后后来就哎，怎么突然的就成为演员了？想知道水晶喜欢的水晶类型，可以上传直播吗？可以啊，反正大家都一定会留。对，分享你的帽子吧，我的帽子跟我的香水一样多到不计可数，就是很难分享诶。第一次生活的影片是什么？被吓到的脸好大一个。玄宇看《繁花》是什么版本？我看上海话版本。日本见面会结束可以直播吗？因为那是官方行程，所以可能要看官方欸。
哦，屋檐下的生活。嗯，你说我们去搭帐篷那个吗？四不分，思思思思不分吗？今天不可能哎、欸。想看你手上的水晶，手上的水晶就是一个，突然变哎、欸，我知道有个叫水晶带货，笑死。水晶这个是黑碧玺，因为我是一个有的时候很容易体质比较敏感的人，对，就是以前有很多不舒服的经验。那因为我们很常要在外面工作，所以就带个黑碧玺。四十四只石狮子，辟邪药没错。然后在我的左手，一条是配的，好像是五行吧。对，那详细里面每一颗珠珠是什么，我不知道，这可能要有请黄城邦。对，那另外这一条是一个粉丝送的，我不能说是谁送的，但就是粉丝送的一个，好像是绿幽灵吧。对。那其实还有很多，我还有很多，但我就是看自己今天想要配什么就配什么，还有今天的需求是什么。我还剩五分钟哎，我们可以聊个五分钟。你看完了吗？泪之女王。那只女王又还没有完结篇，那只女王现在不是才做到第12集还是12吧？我跟播，我是跟播仔，真的是好佩服金秀贤，就是我觉得他们两个演员，金智媛是我本来就很喜欢的女演员，就从她《继承者们》我就看，然后《三流之路》《我的出走日记》。这些我都有看，然后就很喜欢这女演员，然后这次她要演这个角色，然后金秀贤是本来就觉得哦好厉害，就是怎么会有那么会哭，有地震哦，我没有感觉，就怎么那么会哭，然后每次哭的都是那种泪含在里面的那一种，好厉害，就是我向她看齐，也很想要成为跟她一样的演员。鱼人蛮咬的，有地震哦！大家没事，对，就是不会啦。大家地震就是平时就做好防灾的应变措施，东西不要像我一样吧。我现在香水都已经换了一个新的地方，我不敢再把它放墙上了。保持。手机剩十，黑暗荣耀吗？这个蛮爱看剧的，蛮多好看的，没感觉我在上面，我也觉得没那个被加成了。好的，喝水，吃一口。对啊，是，我知道很多网。传一些地一些东西啊，那我不用去恐慌，哦，是自己平要把就是防的相关知识要有一点点，大家要平平安安看看我的卡卡，是因为我刚刚退回来嘛，那。现在卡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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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懂吃掉吃掉，哼，有什么？卡，重开吃。不看手机，现在剩我现在剩9%。你们配比9，这手你们可以，我可以手，看否？这手手指
怪怪的，就是手没办法，他没办法，就是停。好了，反正就不行吗？这个不行，不行哦。嘿，那我还有一只，吼吼。哎、欸，那我耶，吼吼。突然好脏，我有一只手。有看《战宅跑》吗？啊，我还没看，但这部戏最近很黑，所以我有会想，我好戏好想看，都可以讲。好啦，时间快结束了，突然一个歌，是不是？我记得这是什么？哦，那张是烟火。还有撒花，但是这只手，撩屁的还可行，但有都不可以，但有撒回。十点半，就是、欸、也是从跟大家直播特效完到现在，突然有一点伤。就是今天直播的用意最大跟，因为应援不是大家去的，然后一阵子收祝福，也有就是。礼物在我们公司给我，以前看了很多卡片，然后知道大家我有在做，就是不管听的还是就是应援都偷的摸摸，说我不想进去看，就真的看到真的开心。然后像这个直播让有喜欢我的人，然后愿意听生日的每所以谢谢，因为你的应援在这一生日，我觉得 很感动，也很也很服，所以希望不止我健健康康快快乐。我也希望我喜欢的爱我的我，这一定会是我愿望之一，我爱的人可以健康，自己也是，我还是要加生，谢谢，就是因为有你们变得很不，然后有你们我好像看到了更多更美风景，嗯，是我从来没有过的，所以知道啊，就跟大家说是很谢谢大家，是，然后我会继续以产出多更好的。那大家可以陪我很久，健康平安，好嘞，见到的我们见到，没见到没关系，就是大家现祝福什么的。真的都很方便，我也觉得很方便，所以不一定要面，就是大家的祝福的，所以祝福就好。我们如果见到我们见面的时候，好耍咯，大家拜拜，谢谢我的。
对，收获你们幸福快乐。那之后的对，晚大家喽，晚安，拜拜。百波百升4%，聊了不可。好啦。